你一般没有发动的情况下，你们要试看，我们的传外机是不是可以打档入档是不是正常的时候，麻烦一下一手转螺旋桨，好，一手再打档。水位我们要发动的话，像我们这种孔子水位的话，一定要放到超过这个压水板。我会尽量建议，尽量不要离水面再发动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要把传外机吊起来和放下去的开关。好，这一只就是我们的那个传外机的吃水的仰角。越轻的话，你吃水要越深。哦，你再越重的话，吃水要越浅。这是化油器，化油器的入进气口，在这边，我们就是油从这边油管进来以后，进到我们化油器进来，这是有底壳，化油器有底壳，油进到有底壳以后往上了以后，往化油器里面喷油。好，往上化油器里面喷油了以后，它这边相对的，它这边有个空气的混合比。哦，这个螺丝就是空气的混合比，它空气让它进去的时候，它混合适当的浓度进到引擎，火星塞这边产生爆炸，产生爆炸以后，引擎就有动力了，产生动力了。那这是高压线圈，这个高压线圈，这是电流控制器。启动盘底下它有2个发电机，有2组发电机，一组发电机就是这一条，这一条接出来以后，你看就接到这个整流器了，整流器以后再产生高压给这个。然后再供给火星塞，另外一组那个发电机就是在这边，它是滤流的。好，这个我们滤油器，这个是我们汽油泵浦。好，这是我们启动盘。启动盘，当我们在拉的时候，拉出来卡住了，再一次的时候才能用力。不用这样一直顺着一直拉，这样子你产生的电力不够，那造成它的油气一直进入燃烧室了以后。火星塞就失掉了，你就不好发动。你们再几个，你们扳顶连着传外机扳顶了以后，你们把它放回来，没有工具的故障排除。我们的安全刹销掉落了，不见了。以前教的方式就是，来，引擎盖打开了以后，这2条其中一条把它拆开来就可以发动了。这个你们不要去拆，因为它的顶部有一条很细的 O-ring， 纸油的 O-ring， 纸油的 O-ring， 那你们一拆开来，因为它长期被压住了以后，你们一拆开，忽然被释放了以后，它就胀大以后，你们 O-ring 就会装不回去了，这个就造成漏油。这边可以喷黄油，对，这边要喷黄油。从这里吗？对，从这个洞，有没有看？这个洞，这个螺丝，10号的，放松，把螺丝放松。你看我一放，油就漏出来了，把里面油全部放掉。你们如果说启动绳断了，你们自己要换，就是这2个10号的螺丝，这边一个，这个13号的，把它全部把车灯拆开来。那这个千万不能去拆它，也不能去放松它。顺时针转到差不多了，绳头拉出来，然后这边把它撬开来，这边做一个绳结，打在这里面，这样就完成了。